菇老肉的做法步骤。一、五花肉400克，切成小块，条状，加适量盐和料酒拌匀，再打入一个蛋清，加适量淀粉，姜挂后点，拌匀腌制15分钟。二、油温4-5成热，将腌好的肉块放入油炸至表面金黄皮脆，捞出控油备用。三、彩椒、菠萝切成片备用。四、两大勺番茄沙司，一大勺醋，一小勺糖做成调味汁备用。五、炒锅加少许油，烧热下彩椒和菠萝炒香。六、下调味汁炒匀。七、再放入炸好的肉块，如果喜欢肉块炸得再脆点的，可以再复炸一次。八、炒至彩椒断生，加少量水淀粉勾芡即可出锅了。使用的厨具：炒锅。